这次修复方案，我们准备一款 Magical 面容修复仪以及一条全新的点阵排线，不需要拆除原有的加密芯片，只需要把加密数据重新写入到新排线上的这颗 IC 即可完成修复。这是一台 iPhone 11 Pro Max， 可以看到，在我们录入面容的时候，出现了一高一低的典型故障，无法完成录入。接下来是具体的修复过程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拆机，用螺丝刀卸下底部螺丝。然后再用拆机片撬开屏幕盖板，用我们的指甲来辅助，然后抠开屏幕，卸下主板上的几颗螺丝，取下加固铁片，然后抠开屏幕排线，分离屏幕。iPhone 11 Pro Max 的前置组件非常的好拆，不需要动到电池，只需要抠开前置组件的排线卡扣就可以取下来，非常 nice。这里提醒一下各位哈，在我们拆屏和换电池的时候要做好防静电，因为有些小白用户自己换屏没有戴防静电手套，结果一碰前置面容就废了。接下来我们进行检测，拿出 Magical 的面容修复仪，找到11 Pro Max 的接口。然后我们扣上排线接通电源，用普通的安卓 USB 线即可，不需要连电脑，也不需要安装软件，即插即用，非常 nice。检测结果显示熔断。接下来读取数据，好，读取成功，速度非常的快哈。取下原排线，扣上准备好的新排线，写入数据，瞬间完成，非常的快哈。接下来分离点阵排线，先观察一下。加密小板和棱镜之间有封胶，然后这边的话是有金属挡板，需要先掰直，方便取出排线。先上夹具，然后的话是风箱加热，温度是不能过高，防止损伤前摄。我们一般加热30秒左右，尝试用刀片轻轻撬除封胶。接下来撕掉侧边贴纸，上打磨枪，把焊点磨掉，最后撬开金属片，分离点阵排线。这里要注意棱镜不能沾染灰尘或者划伤，否则会导致修复失败。接下来拆除加密小板上的 MOS 管，先用夹具固定点阵排线，风箱辅热，小心的铲掉 MOS 管，取下排线，用风箱辅热分离加密小板，翻到背面，用刀片除胶，也可以用风箱辅热。完成之后，在新排线上进行直吸。我们套上直吸网，涂上低温吸，然后风箱加热，稍微吹一下。OK， 然后把加密小板搬到新排线上。最后在原 MOS 管的位置进行短接，注意焊油只能放一点点，不能弄脏黄色区域，否则会导致修复失败。连接面容修复仪检测一下 ，OK， 没有问题啦。接下来把新排线重新安装到前置组件上，注意这里一定要精准定位，为了方便对位，可以把上面这块金属片摘掉。对好位之后，上胶水固定，等待几分钟，等胶水干透，再测试一下。OK， 接下来我们装机测试一下。OK， 面容录入成功。这里提示密码有点简单，突然卡住了，我们再重新录入一次。OK， 然后反复尝试熄屏解锁。确认修复成功。